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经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尽在人间中华母，可怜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佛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俱超生。志得西来白羊谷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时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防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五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何起照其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紫缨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踏你常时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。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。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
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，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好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吉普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尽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周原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普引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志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像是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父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顶礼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合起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驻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周佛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忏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恭诵般若波罗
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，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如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就近涅槃。但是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风。奉诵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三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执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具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人不说话，劳酸一马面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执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像是，五方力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同他的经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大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李香正，请稍等一下。那个晶晶前贤，请把麦克风关上哦。嘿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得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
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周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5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陈美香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香前贤，吴秋香前贤，恳叩请求恳叩祈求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师、南海古佛、南海古佛、地公活佛、地公活佛、月慧菩萨、月慧菩萨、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愿无秋香前贤愿无秋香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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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各位谢谢。那今天后学学习到这边，祝大家有个平安美好的夜晚，谢谢，大家晚安。谢谢你今日认导。